这么说的话，爹娘不过是觉得我好说话呗，我就活该得听爹娘的话，要什么给什么，自己没吃的也不能留的，最好直接饿死了，也要养活爹娘才是孝顺。你说的什么话？你们兄妹几人，谁给都是一样的。上一次你送的酒也是没了的，你婆家祖宗传下的这个酒，卖给外人也是可惜，不如给我喝了，这一次也送两坛给我。爹要说兄妹几人谁给都一样，那就别指望我给，我对娘家问心无愧，你让妹妹给，让大哥给，反正我没有了，我要生孩子，我丈夫是个木匠，赚不了现钱，家里就是这样了。沈秋梅也不打算给爹娘做饭了，心都伤透了，给的多了不给就成仇了。你做大姐的不管娘家，不给你妹妹做个表率，你还敢说这样的话？这个表率我做不了，大不了你说我不孝顺吧。我婆母说的对，一个个的只顾着娘家去了，自个儿家不管了。但我娘也顾着娘家，我送去八袋粮，我娘就拿四袋往娘家送，我看爹爹你会不会高兴的送出去。我可没有给过半点粮给我娘家的，我要是敢给，你爹不得打死我呀。所以娘都知道的道理，到我这儿就不讲理了。你怕你丈夫打，我就不用怕了。不拿粮也行，酒必须要给，你现在去找你婆母要，不然家里剩下那点粮我就拿去换酒。没有酒，被我婆母年前就给卖了，爹爹喝的那一坛是最后一坛了，我们大房尝都没有尝就送过去了。还不是你没用，不知道多拿几坛子酒。不仅酒卖了，上次我婆母分给我的粮食给家里送走了一半，剩下的一半我们吃了只剩下三包，上一次的一包还是从牙缝里挤出来的，还不知道能不能吃到新粮出来。我还想着要不再回娘家把先前那袋粮借来吃着，等新粮出来了再送过去。你还回娘家借粮？你送的那袋粮我们都吃光了。你们怎么吃得这么快？不会是卖了吧？是不是卖现钱了？这盒糖糕是我借来的，肉没有借到，这糖糕的钱得还回去的。爹娘卖了粮总该有现钱，我听说一盒糖糕30个大钱，我等会儿还不知道怎么跟丈夫交代。你就留个心眼儿吧，下次新粮分到手记得给我们送些去。想要他们给钱那是不可能的，王氏拉着丈夫就走。任广田听到今儿个是这么一回事还有些吃惊，他以为多少也得被岳家弄走一些粮食去。其实平时给你拿回来的鸡蛋不是我做木工钱抵的工钱，而是我娘让我提回来的。原本我娘让我提一篮子鸡蛋过来，我怕你往娘家送自己又没吃上，你和孩子没营养，我才撒了谎天天拿两个鸡蛋回来，看着你吃下去了我才安心。娘给我们大房鸡蛋，二房三房不说呢。娘说了，顾着大房是因为你怀了孩子，二房三房要是说了她也会这么说的。每天补充营养的鸡蛋还有月子吃的鸡都由娘来打理，不算咱们账上。这么说来，我月子里娘会提只鸡来给我们吃？娘说给你月子留了10只鸡，你尽管吃，到时候二房三房再怀上，娘再养一些鸡。10只鸡，咱们娘儿俩有口福了。夫君你放心，我不会再往娘家送吃的了，就以后逢年过节的我们去娘家看一看，提几斤猪肉买斤糖，一年走2-3回也就到位了。到下半年或许下了雨，各家各户的生活慢慢好了些后，我这木匠活啊也能接着做了，将来赚了现钱咱手头宽裕了，就多给岳丈家送些肉过去，是他们养大了你，我才能娶你做媳妇儿。做小辈的要懂得孝顺，也要懂得感恩。